从怀孕开始就没有给西西洗过澡，我今天要让她享受一次母爱。西西出来，快点，好啦，下来，坐好，坐好，你是哪个回事嘛？让她享受一次母爱，请进。开始沉浸式洗澡。妈妈，妈妈，我好久没有洗过澡了呀。紧张啥子嘛？有啥子好紧张的嘛？洗澡。姐姐，哎，这个意思啊你？你高二、啊、那天跟高二、啊、啥子嘛？你以为给你洗澡很轻松？你那么大一头，我等于给一个人洗澡。这还在动了，不知道吗？是他的毛，一个手套。洗一只狗到底累不累？看我的汗水。